加强一下。那为什么说这篇信息非常重要呢？因为这篇信息讲到一个东西，叫做感觉。感觉，什么感觉？生命的感觉。你想想看，生命最大的特征是什么？生命最大的特征就是有感觉嘛，对不对？开头我们这个弟兄之间讲的非常好，而且越高等的生命，它的感觉是越细腻、越丰富，而且越高级，对不对？你看低等的生物，它也有感觉，但是这个感觉都不高级，非常简单，对不对？它就是能够吃饱就好了，对不对？这个但是越高等的生命，它的生命的层次就越高，对不对？那好，弟兄姊妹，宇宙中最高的生命是什么生命？神的生命，对不对？它甚至比人的生命还要更高，对不对？是更高级啊！那你想想看，我们这般得着神生命的人，我们怎么能活在一个没有感觉的情形里，对不对？好，那你说生命的感觉它的重要在哪里呢？就是你是根据生命的感觉而来经历生命的长大，听不听懂？这个你失去生命的感觉那你就很难来正常健康的经历生命的长大。好，我只能简单扼要来提这些点好，那我再举一个例子比方说像我个人，我这个筋骨常常出毛病，这里酸那里痛搬一个重的东西我就扭到很痛苦。这个，所以我常常去看这个这种，比方说复健科或者什么，我们教会很多弟兄都是很棒的医生这个医生这个他第一个就会问说，会不会痛？然后我为了印证我情形的严重，我就跟他讲很痛表示我情形的严重。哪里常常知道我这么一反应之后，医生就松了一口气说。会痛就感谢赞美主。这个什么话？你们高一的学生在这里，对不对？那我说这是什么意思？他说不怕痛，怕什么？怕麻，怕麻，对吧？等到你麻就不得了，那就很严重，对吧？麻就是压到神经了，麻就是说你不再有一个正常的那个感觉的反应能力，对吧？我就有点懂这件事好，所以弟兄姊妹，你不要小看这个。那为什么这一课我们这么看重呢？就是这些年，我愿意在这里这么提一点。这些年我们整个的教会生活，你看看我们的信息非常丰富，非常的高，对不对？丰富而高的信息，我常常说一波一波如同海啸，对吧？那我们呢，在聚会中我们也听得非常多。那刚刚景照今天特别提，就是我们甚至多到一个地步，晨兴的时间只剩下拼命读信息。几乎就没有什么心力时间来好好导读一下主的话，这就是为什么这周开始我们前面这一段晨兴的这个进度，我们就不再重在有这么多讲解。事实上这些够多，你只要打开 YouTube， 那是百家争鸣懂吗？从国际知名的到台湾知名的，到高雄你去看，那我们高雄也都有每个周四早上，你一打开那个。因为他这个时间充分，还有这个弟兄们他有那个场合，所以那里能讲的比我们在这个5分钟10分钟讲的更精细，对不对？更这个细致。所以我们就考虑在这里这么短的时间，能给弟兄姊妹最好的帮助是什么呢？就是我们相对就觉得好像我们相对的就是在用灵导读主话的事上越来越比较薄弱，对不对？现在许多时候我们会什么就是念你念我念，还有这个就好像念就导读，这是不够的。那第二呢，这个有的时候我们就只会重复来所谓的直读指导，对不对？像我故词没有违背没有违背大从天上来一讲，这个不够。那有的时候如果没有用灵的话，那简直就是没有意义的在重复念一句话，对不对？你会发现你念完之后，好像这句话跟你的关系并不多，对不对？这句话更不要说它对你会有什么影响。我们不需要这些。那念的多一点，最多就是把它背下来。因为生命的光跟你的背诵和记忆是没有关系的，听不听？它不连于这个，生命的光完全连于那里，对不对？还有你的灵，对不对？好，所以我们就是放到这周前面那一段也有点调整，对不对？好，比方说像这个今天这里说到我故此没有违背，对不对？你看违背光这2个字，你好好去导读看，没有违背。你导读多是，你说主我没有违背，
你就导读不下去。我想我们会导读这样，你会问主，我真的没有违背吗？这个反而你会说主，我很少不违背，我大部分的时候违背。哦，主啊，我向你承认，我经常违背，对不对？你再导读，我跟你讲，连违背这个字你都可以拆开。哦，我不止违，而且背。你以为它只是一个字呢？哦，主赦免我常常是违，对不对？违，对不对？我违了之后还背，对不对？违就是不接受，对不对？不止不接受，我继续背下着它，对不对？哦，主啊，拯救我，对不对？你若是会这样好好的细细的咀嚼，用灵把这些话一个字一个字来去导读它，这个。像我们早年像张丢，我们刘丢在这边，我们早年稍微早一点，还有很多像民福，我相信都是那个年代。这个教书灵从，我们那时候常常经历导读主的话，光是一个字导读到这个字会亮出来，会跳出来。明夜我想点头都知道，对不对？这个我这个会导读到一个地步，这个话里面很多的字，很多的词，你通常念过去，也就是念过去，不痛不痒。但是呢，你导读你这样用力，不要快，慢慢来，一个字一个字，然后有的时候两导读更好，因为会有一种灵感的启发，对不对？有的时候哇，你就发现有些字、有些词，你平常根本不会注意，它会跳出来，甚至会发亮，对不对？那个就是我们今天所说的道理，对不对？你看你这样一导读，你不认罪，主啊，赦免，赦免，对不对？我真是经常的，而且我简直常常违背，对不对？我哪有不违背，对不对？我违背的没有感觉，违背的理所当然，对不对？违背成为习惯，甚至违背到麻木不仁。阿门不阿门？这就是导读嘛，导读就这样，导读没有要做文章，导读也不是在解经。你不需要在这里讲解经哦，没有违背从天上来的意象哦，那天上的意象就是基督要来建造他的教会，就是他的身体我要迎接他的什么回来，我完成新约法，你讲这些干嘛？对不对呢？它不是这个东西，不是这个东西，乃是你借着这样来这个用主的话来接触主自己，让这个话成为主自己来对你说的话。哇，那是不得了。所以我们今天刚刚请到各位提说，我们盼望丢你的身体诚心的时候，这心结不必都去导读。有的时候你光是这一句，光这一句，我没有违背那种天上来的意象，对不对？那我跟你讲，你若是再会导读一点，你就是知道为什么前面要讲两极化。我跟你讲，我们一见到比我们高一点的人，我们就违背意象。徐姐嘛，你在军中嘛，对不对？本来主日要去参加一个特会，我说一见到这个连长你看主任要干什么？哇，没干什么，我留守。他很爱主，他不会这样。阿门吧。你看几乎每一句每一字，你真是用灵要会遇见主来导读，运用到你上，几乎句句字字都是能成为我们的光。好，那我简单的提一下，就是说，这个所谓的在生命的感觉里，我们要去经历了。这个它大概通常不缺两个重要的因素，第一个是话，第二就是主的面，主自己的面有话还要有面，你懂吗？你怎么经历这个在主的光中而带给你生命的感觉呢？它跟知识跟记忆是没有关系的。你可以读很多信息里说到不可爱世界，你转头就去爱世界，而且没有感觉。直到张丢经过，你在干什么？怎么在电影院前面还在排队？才有感觉。那表示不是生命的感觉，那是张本人弟兄。那一个出现带给你一个是非判断，阿门不阿门？那个东西不会做成你的救恩。那个有的时候弄得不好，你这个人会变得更狡猾，懂吗？比方说爸爸妈妈回到家里就问小孩说：“干嘛有没有偷看电视？”小孩一定说没有。你看这个罪上加罪，偷看已经是罪，现在说谎是双重罪，对不对？他会说没有，没有偷看。像我姊妹最厉害，更不要问了，去家抓着我的手，过来去摸电视。我说电视会讲话吗？摸电视的，电视果然会讲话，电视比小孩诚实多了。
啊，对嘛，因为还是姊妹之处，然后所有弟兄都愣愣的坐在这边啊。现在什么新品种电视还会讲啊？姊妹就知道，我一摸电视，我觉得一切真相大白。对，但是小孩没有感觉啊，小孩有的感觉是因为怕你打他，怕你骂他，那个不是生命的感觉，对不对呢？有一个人啊，他是戴着安全帽，那个安全帽真的是为了安全，他是不戴的，他是戴在前面来的。然后这骑一骑，哦，前面有个警察，啊，这叫安全帽，戴上了就免得被罚款。因为这是什么生命感觉？这种感觉没有意义，只会叫人更虚假。哎，他们说，那什么是生命感觉呢？我不需要人在这里说什么，我不需要人在这里指责我什么，所以这个才说，保罗说我不在的时候，你们更要恐惧在你们说，不是因为我在，对不对？我在说根据什么？通常根据第一个话。第二个就是主自己的面，对不对？所以第一，你要好好诚心，要有主的话，行不行？第二，这些话不要储存到你的头脑和记忆，那个意义不大，对不对？当你这样来读主的话的时候，你要操练用力，对不对？来导读它，对不对？然后让这些话带着灵、带着生命、带着光，在你的里面有一种光照的，对不对？好，圣经中有两个非常对比的例子，我简单讲完就好，抱歉，时间已经过了。你看。这两个人都有主的话，这两个人都有主的话，但是而且这两个人后来都悔改，但是这两个人到最后他们的结果决然不同，一个悔改就灭亡，一个悔改就得救，而且成为第一号的大使徒。现在你们知道我在讲什么？有两个人到了主在地上最末了的时候，那是生死交关的时候，都是不简单的时候。这个有一个人卖主。就是犹大，对，他不是卖主吗？30两银子就把主卖了。他卖主之前主有话，主说今天晚上等我在这个站守在这个盘子里就要卖。主讲这个话什么意思？就是还给犹大有回来的机会，等于就警告他，但是主很保护他，不讲名字，就是和我同桌吃饭的有人要卖门徒的想法，谁要卖你？那同我站守在盘子里，这是他吗？你懂吗？那犹大那个时候手正站在盘子里，那还会有谁？犹大还在那里装傻说主啊是我吗？他连准备把主卖多少钱都已经计算过了，就只差没卖出去，他还在装傻，主啊是我吗？然后主说你说的是，已经说到这个地步。我问你，主说到这个地步干什么？就是还给犹大机会，给他悔改的机会。但是呢，犹大后来还是卖主。卖主之后，我问你，他悔改？他悔改，但不是圣经的悔改，他懊悔。对，圣经的悔改是转向主，他没有转向主，他懊悔就是良心谴责，他就把这个钱丢回圣殿，然后出去吊死。我问你，他能不能做成自己的救恩？他没有，因为这不是主所要的，你懂吗？但是彼得呢？我常常说，彼得其实犯的罪比犹大可能更严重，因为彼得是否认主。你说否认主比卖主更严重吗？因为至少主没有说过，你们若在人面前出卖，我将来也要出卖。主从来没有讲过这话。但是主说了，你们在人面前不认否认，我将来在父面前也要否认。我说你哪一个严重？否认主。你看哪个严重？否认主。最好不要讲，两个都很严重。但无论如何，主讲的很明确。你若在人前否认，彼得不止否认，3次否认。第一次否认完了以后，第二次发誓的否认，我发誓，我不认识张伟元。第3次不止发誓，还发咒起誓，我如果认识张伟元，我就是狗。彼得果然是狗，还拿汪汪叫起来，发咒起誓，懂吗？你看这多严重，严重到什么地步？但是呢，就当彼得在那里连续3次否认主的时候，他在一边否认主一边看主，这就是他能拯救的，懂吗？那个你怎么知道他在看主？因为后面他就说，当他否认到3次完的时候，鸡就叫，就主对他警告，鸡叫我先，你要3次否认，就这个他就否认，然后鸡就叫，鸡叫之后，这个耶稣回头看彼得就出去痛哭了。那我问你，为什么说耶稣回头看彼得，彼得就出去痛哭呢？就表示彼得看见耶稣回头看。就当耶稣回头看彼得的那一刹那，那一刻
看，就是我们今天说的光。那个光一来，就让彼得完全认识他自己是多可怜、多不堪、多不可靠、多堕落、多堕落失败的，对不对？那彼得从来不相信自己会失败到这个地步，对，他向来都是当仁不让，对不对？但那天当他在那否认主的时候，他一边否认，他看着主，然后主一回头看他，那个光一来，那是不可能，就叫彼得整个这个人不好，信不信？那个就成为彼得跟犹大结果完全不一样的主要。两个人都有话，对不对？彼得跟随主说：“你不要跟，你跟随我你就麻烦大，你今夜鸡叫我先，你要30分，都有话。”那这个犹大也有话，两个人后来不是都懊悔吗？但是弟兄姊妹，一个懊悔，一个懊悔，叫他们正确。我只简单的说一下，所以弟兄姊妹，我们需要过一个活在主面前的生活。不要以为基督徒凭着你的良知，凭着你很多属灵的知识和记忆背诵的记忆，就能过一个得胜的生活。圣经从来不给我们这种逻辑，没有这个逻辑。如果有这个逻辑，我们就不需要一位活的主。这个感谢主，圣经给我们很强的看见，这个我们需要主的面光，需要主的光照。但是呢，这个光照来，我们常常会不知道这个意思是什么，所以我们需要有主的话，对不对？这个话就叫我们能够知道主的面光，那个意思是叫我们认识自己，叫我们看见自己，叫我们也看透自己，真正能拯救从自己里出来。对不对？从一个完完全全把自己放在一边，而依靠主往前。我再说这个犹大在那里，他这个失败堕落，对不对？但是他失败堕落，他没有什么生命的感觉，他最多只是良知，对不对？但是彼得在那里，他有一种的感觉，叫做生命的感觉。那个生命的感觉，叫他觉得羞愧，叫他觉得羞耻。让他觉得真是无聊，对不对？但是弟兄姊妹，那个生命的感觉也叫他深深知道他何等需要回到主面前，对不对？所有的定罪的结果只叫你远离主。我告诉你，那个要拒绝，那一定不是从主，那是从撒旦，对不对？所有定罪审判的感觉，叫你只有扑倒，更深觉得主我何等需要转向你，那就是生命的感觉。好，感谢主，我们今天就到这里，我们再有1-2位。